接下来呢，终于到了这一集的最后一个点了。哎，如果只有50块，要吃什么？哎，我跟你讲，不要担心，在龙潭有一家店，所有的龙潭人都知道，因为它卖的很便宜。哎，那为什么我们现在在这个天桥上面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好料都在天桥底下。喂，哎，哎，哎，没有啊，没有，对啊，真的没有。啊，哎，那你等我啊。喂，说那家店在哪里啊？就躲起来。哦，哎，没有可能啊！根据线报，应该是在这边没有错啊。在这附近是？啊不，你们演了一大堆，就是要告诉观众店家凭空消失的吗？啊，不知道在哪里吼？问在地人熊劲呐！哦，你看你们根本就搞错了方向啊！劲的啦，时间有限了，跑，加快速度！哎，大哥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那个天桥下面很有名的葱油饼在哪边？嘿啊，哎呀，啊，这对啊啦，就是这档啦。这家葱油饼哦，可是龙潭乡亲最推荐的，每天营业时间哦，人潮就不断呐。以前呢是在天桥底下，现在哦搬到这里来的，爱吃的民众哦也就跟着美味一起转过来啦。至于这到底有多厉害哦，加了去大家都知啦。厉害啦！哎，有问题。哎，怎么了？哎，老板，我没有说要加蛋，你加蛋要5块。是啊，对啊，那好了，就算你这样就好了。真的假的？加蛋还20块啊？没了。哦 ，yes，来，我有问题。哎，这什么问题？来，老板，我没有说我要袋子呢。对啊，袋子要不要钱啊？你们这两个群鸭长啊，连纸袋的钱也要凹哦！不要打着时尚玩家的名号骗吃骗喝行不行啊？小心哦，被人家围炉啦！嚯，你们这两个名牌哪家高？龙潭人太可爱了吧？你看哦，是吗？是艺人太会凹了吧？没有，你看哦，这个葱油饼啊，你看，我这样在拿的时候呢，那个手感啊，那个触感是很扎实的哦。来，它怎么感觉有点像葱抓饼的感觉？怎么那么大一份呢？而且它的袋子好深那我帮你，你帮我拿来。这要怎么吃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们都是穷苦人家穷上来的，我们以前日子都这样折一半，有没有？哦，对你好聪明哦。这样观众朋友也看得到，你也吃得到。哎，是聪明，来，太棒了。好脆哦，好脆。然后呢，它感觉有点像面皮界的千层派的感觉，因为它的面皮有没有？它煎的一层一层的酥酥脆脆的，第一层跟第二层呢很脆，之后里面呢是属于比较软绵一点的，而且它的那个看好像千层派一样，而且它的蛋香很香，蛋香是浓的。哎，我吃看好不好吃？我咬一口。而且它的辣椒是有颗粒的，好酷哦！哇，好好吃哦，真的好好吃哦，真的好酷哦！怎么会这样？你看不油不腻，然后呢，非常的脆。哦，它里面有芝麻，哎，很特别。芝麻葱油饼，我觉得全国我们算跑过不少地方，但是这边是第一次听到的。芝麻葱油饼的台语怎么讲？我不会讲台语，讲看看，芝麻葱油饼台语怎么讲？芝麻葱油饼我讲啊，阿松会讲，我不会讲。哎呦，你这王八蛋哦，挖洞给我跳！刚好啦，你也常骂我们。厉害你给我记住了啊！摇摆无落魄的久啦，你以为我不敢讲吗？就是白馍啊，葱油饼啦！嘿。话说回来，这个芝麻葱油饼哦，是传统大张的那一种啦，所以比较厚实。回家的外皮哦是脆到不行，再加上老板特调的天椒酱，味道呛香，吃起来提味不辣，整个滋味哦一记棒得死哟！它这个什么，这个叫做什么？韭菜盒啊。很大一个哎，觉得很尖脆的韭菜盒很大哎，而且你有发现它炸的金黄酥脆的？哎，应该是用煎的金黄酥脆的。哦，它里面料应该很多。哇，这一颗超大颗的。哦，其实蔬菜类的东西啊，我们包在这个韭菜盒里面，最怕什么呢？最怕它太熟，真的太熟会太软太烂，吃起来没有清脆的感觉。刚刚好，它那个刚刚好，非常的清脆，然后它的外皮也是酥脆的，而且韭菜超香。而且老板说韭菜盒已经卖完了。
好的东西是不等人的，而且这个韭菜盒子哦，只有一个字可以形容，就是脆，真的是好脆呢。内馅呢则是满意的韭菜，鲜到夸张啦，跟那个现剁的一样，这个滋味哦真的是 perfect 啦。大家来到龙潭啦，是无吃到这味哦，我今日是会后悔哦。是不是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好吃哦！哎，老板，我们这次多少钱这边45块。 45块，哎，我50块很好找哎，5块钱耶！